徐少强在今日经传死讯，又指他在今个月的一号在北京因为食到癌离世。另一娱乐就此时联络他的女徐咏坤，他表示多谢关心，希望大家俾啲空间我哋屋企人处理呢件事，其他嘢就唔希望回应太多。佢亦都有喺社交平台贴出张学友嘅歌《你是我今生唯一传奇》，仲写住 I love you， 似乎系凭歌记忆。